歌手李荣浩出道十年，推出不少热门歌曲，累积大批歌迷的喜爱。与杨丞琳结婚后，人气也一直居高不下。他除了拥有独特嗓音之外，招牌眯眯眼更是辨识度超高，还经常被网友调侃，甚至做成不少迷因梗图。日前他在社群平台一连发出多张自拍照，透露自己参加了草原音乐节，现场人山人海，十分热闹。只见李荣浩身穿蓝色针织上衣，搭配黑色长裤，还用照片滤镜营造出年代感，帅气模样获得大批粉丝大赞。而他前额的卷发刘海直接遮住了整片额头，遭到网友调侃，感觉得出来草原上的风很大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其中一张照片里他的眼睛明显比较大，不知道是不是刻意将眼睛睁大。迎来网友留言笑亏，李荣浩的眼睛竟然变大了，难道是偷偷修图了吗？